来都排好，要排直线，排直线，先排直线的，大家先排排一排，好不好？OK 吗？哎，这个摄影师一定要设好，抽不起来了，因为那个非常好笑。是几杯？好了，很帅，超帅。那个要先仰着头，大家都要先准备。要先把油汤。哎，如果大家那个好，分饼干，好，分饼干，分水，分水，分水。好了，额头，这个游戏呢，就是那个我们的饼干都放在额头，然后最后你们要想办法把它吃到嘴巴里面去，不能用，大家不能用手。有了，他的距离比较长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笑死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不要吃掉了，不要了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还好我顶风哎，阿莫你知道嘞，你很作弊啊！牛奶，牛奶，牛奶，牛奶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快点，还有糯米干，可是啊，是不是？哈哈哈哈哈！没有啊，吃饱为止的。哎，这个睡的。哎呀哎呀哎呀！哎，那边那边还有几位没睡到啊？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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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找一下，我是。哎，不用说，不用多，不用了。请进，请进，不要采用力吧，还蛮难的吧？要不然前面都是我们勉强。好，欢迎欢迎。是吧？好，三。然后这一关呢，我是关主，你必须只有你才可以把那个枣汁皮全部啃掉，用嘴巴。只有皮哦。对。我吃肉不能吃哦。只有皮才可以啃掉。加油！你这削皮机好不好？削皮机。好厉害哦！不能吃掉哦！不能吃掉哦！不要啃出来哦。对。那很多的新娘吃是不是？没有。那里面还有三孔雀饼干。恶心啊！孔雀饼干还没嚼完。拖鞋不够的。上面有没有？哎呦！厉害厉害，那掌声归你。棒棒棒！拿一杯就可以。对，拿一杯啊！对，这不是晚上玩的吗？没有，还有半支鸡的啦。今天要先暖身一下。什么酒啊？先抽一杯。红酒，淡的，淡的，喝的。辣椒酱，辣椒吧，不要豆瓣吗？全酒，豆瓣酱，喝豆瓣酱汁啊！辣椒，根本是我帮不了你，我以为是酒。三个人都不好。没有。辣椒，金玉满堂，二号是最好的。Number two， 你看，没有来了。五号，五号。哎，想炸糊啊！你看，我刚有预言，怎么炸糊啊？我刚是不是说辣椒？结果你看，就是辣椒。我昨天晚上预言好了。来吧，来吧。要不然你调匀一点吗？我要调匀一点。加加像锅贴应该不错吃，对，要还有没办法，功力没办法，一口喝完一口。你对，肝胆相照啊，对，晚上就要这种表现，因为肝胆要照顾了，回来去，好好解决了。是谁的柠檬糖？掉头发了。那最后一个呢？就是你要送花嘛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你要知道方向。但你要知道方向。其他人请退开哈。对啊。先梦露也在说。要两层吧，要两层吧。刚才没想到会流汗这件事。真的糟糕了，对不起。往前面好。前面好，前面。绑着一圈毛就好了。告诉我正确的方向。当然会告诉你啊，谢谢你的好伙伴，怎么会不告诉你呢？来来来。
你要告诉我正确的方向是他会告诉我，你要先讲吧，没有，他会告诉你闭嘴啊，你帮他不要叫你闭嘴啊，哎，好兄弟们，你要告诉他怎么走哦，几圈没有啊，咖啡杯不能再圈好了，十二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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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到了好了，新娘在等你咯，走摄影师蔡 Sir， 你的。